推推推成这样，我七个都我根本没有。你谁啊？你干嘛一直捡这笔啊？好怎么了？欸、这不是你的吗？你怎么这样啊？你去给我捡！你要捡，你要捡吗？你要捡吗？没事，我懂。我捡。我懂。哎，他要惹毛你耶！他要惹毛寿星耶！不要了，你回来呀！回去，你回来。走进，全场都坐满。回来，我不要。回来，我不回去。你很幼稚哎！我打我的椅子。妈祖。我来了。你刚才讲说我好讨厌他哦，你都不想听，能不想听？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心机很重，希望他下次不要再来上我们节目哦。喂，乱讲。欢迎。其他三位我都很欢迎。好了，那我上面了。你看我这边派翠哥推成这样的，我才没有推，我七个都，我根本没有，你自己哇，下地狱哎，真的，你干嘛啦？我都说好了，怎么办呢？你这样会拉哭了，哭了，我的妈！哦，不要啦，他们就来那个啊，录影的啊。在说什么啦？好脏！而且一秒他那个眼睛那个眼眶要干掉，要出来。最近这儿互动很多。怎么可以啊？你哈利波特有看完吗？有，从小都看完，其实是正常版。不是姓这，什么意思？在讽刺我们家。其实我心情是很不好的。我知道，我们有。我是强装正经来录影，然后你刚。不是我，哎，那个先恭喜两位一下，就我们影片播出流量非常的高，对，然后所以我们决定每一次就是在录影的时候可以问帮观众很高，就200-300万以上观看。在 Reels 上面。对，所以尤其是那个派。每次问的问题都非常的观众喜欢，我们帮观众问一下，S 姐最近让人最好奇的三件事情。我问，没关系 ，I'm fine， 我自己可以智慧化解。你哈利波特有看完吗？有，从小都看完，其实是正常版。不是姓郑，小金正说。什么意思？在讽刺我们家？不是哦。
完全没有。其实我心情是很不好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们有。我是强装镇定来录音，然后你刚刚不是我，你说你可以用你的聪明化解。我以为我可以，可是我最近强装太多。My Dan，但是因为敬业，我你可以再问，没关系。因为我们还两题可以问嘛，因为那个是跳过。刚刚那句不对。因为你很常在节目上面可能会讲说，那个跟老公互动比较少，最近有变多吗？你说的互动是哪一种互动？就是你说多一点 talking 啊，多一点你想开黄腔，心情的交流。没有没有。最近有，因为怎么又怎么了？刚又点到什么了？怎么了啦？刚问到什么了？互动吗？还是什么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此时此刻啊，最近那儿互动很多。怎么个屁呀、啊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啊？什么？我不多说，我怕这个东西没人看，因为太闪。拍照吗？我来问一下，你要问的什么？啊？现在在干嘛？怎么啊？没有啦，最近就是互动有变多，因为很好啊，家里有那个啊。哦，对啊。嗯，你也有来啊，很感谢。我有去啊。对。怎么哭？因为就是想到嘛。哦，好。我也怕大家那个不想要看这一段，因为太悲伤。跟大家讲一个那个好消息，就是派翠克最近在跟一个女的搞暧昧。干嘛？靠背，靠背。他有传照片给我看，然后我是说，哎、欸，我长得不太一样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你们两个，他们外形我觉得不是很太适合。嗯。他太成熟了。好好，嘉威很怕每次我们突然问你问题，再也不录这个。什么两三百万都没，我都与我无关。是真哭还是此时此刻啊？骗你的啦！哦，太会演了吧？吓尿哎、欸！我说原本也没什么关联，然后越想越好像有点关联。超厉害哎、欸，超强演技，超强演技的，真的啦！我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回马枪。